Hello，各位玩家们，大家好，欢迎回来我的频道，我是大陆。有时候打开手机，是不是想找款能放开玩、随心探索的游戏？所以这次大陆专门整理了15款开放世界手游精选。不管你喜欢高自由度沙盒、刺激生存，还是休闲探索都好，也许能在这里找到你心仪的作品哦。其中就有不干不氪的武侠江湖，到能和朋友一起搞事业的虚拟都市，还有末日求生、赛车标速等超多类型。那大陆就废话不多说了，直接带大家看看这期的游戏推荐吧。玩腻了又干又氪的武侠手游，那这款被玩家称为最服的游戏《烟云16声》，你或许可以来试试。在5代10国的开放世界里，你可以自由探索，真正做到所见皆可达。游戏里的 NPC 都有 AI 个性，能跟你互动。最独特的是单机或多人双模式，想沉浸体验电影及剧情就玩单机，想跟朋友打副本、打麻将就切换多人模式。战斗也没有固定职业，靠武器和向世界学的奇术自由组合，而且商城只卖外观，所以玩家都是公平竞争的。喜欢高自由度、不干不氪的真江湖，那这款就相当值得一试哦。想在灾后的世界白手起家，打造属于自己的一片天吗 ？Lightus 就是一款结合了开放世界探索和模拟经营的游戏。在这个广阔的架空世界里，你扮演一名旅人，从零开始探索这个正在重塑的新生大地。为了生存下去，你需要收集资源，动手建造，一步步创建家园，很有沙盒游戏的自由度。当然，你还能透过文字或语音跟其他玩家合作交流。整体美术风格看起来蛮精美的，玩起来步调不会太快，比较注重在探索、建造和解决问题的成就感上。喜欢经营，看着自己一手打造的世界逐渐成型，那么这款游戏可以关注看看哦。你以为类似 GTA 的那种开放世界游戏只能在主机上体验得到吗 ？Codename Crime 这款作品同样能让你在手机上体验当一方枭雄的快感。游戏背景设定在一个罪恶都市，主角刚从牢里出来，并以爬到黑社会顶端为目标。在这里，你可以偷跑车、抢银行，参与街头火拼，利用各种手段来累积财富。你还能自由探索城市的大街小巷，遇见帮派冲突，逐步建立地下帝国，然后购买豪华公寓和超级跑车。当然，你也能和队友一起执行抢劫任务，体验刺激的 PVP 枪战和街头赛车等等。其他还有丰富的武器库、改装专属车队等要素。感兴趣的话，就来到这个都市成为大佬吧。喜欢在末日废土开着车，一边搜刮一边暴打丧尸的生存挑战吗？那你也可以试试《暗夜绝望》这款设定在丧尸末日后的开放世界射击 RPG。首先，我们会从一个弱小幸存者开始，探索从沙漠小镇到雪原岛屿等各种环境，一步步揭开病毒爆发的秘密。另外，你还可以收集并改装各种车辆，用来代步，甚至直接撞进丧尸群。而我们也会建造避难所，并招募其他幸存者，他们能帮你搞生产或一起出门探索。除了单人剧情，也有丰富的多人模式，可以合作对抗无尽的尸潮或巨型变异体，也能在 PVP 区域跟其他玩家争夺稀有资源。想体验求生、建设家园的话，就来试试吧。如果你是喜欢休闲题材的玩家，或多或少应该都听过在 Steam 上爆红、主打休闲沙盒玩法的《鬼谷八荒》吧？现在这款经典游戏已经移植到了手机上，大陆最喜欢的就是它的自由度跟真实感。我们会从小修士开始，所有选择都自己决定。这里的 NPC 也不再是背景板，他们有自己的生活、社交关系和人生轨迹。我们可以跟他们拜师、结仇、结为道侣，甚至插手改变他们的命运，还能修炼各种功法，搭配出独特流派。管理宗门、攻城略地、探索秘境、挑战上古妖兽，就像活在了一部自己主演的修仙小说里。玩久了之后，真的会超有代入感。喜欢修仙的玩家，这款绝对值得一试哦。
想找回童年暑假的那种无忧无虑，在小镇里到处探险的感觉吗？龙眠的夏天就是一款能带给你这种温暖回忆的迷你开放世界游戏。你扮演一个住在龙眠镇的小朋友，主要任务就是进行探索这个充满生活气息的小镇。你可以跟镇上的居民聊天，帮助他们解决小麻烦，然后的奖励还能发现一些隐藏密道，更深入的了解小镇的秘密。游戏里还藏着不少惊喜的童年小游戏，画风和故事都很有中国风，对于出生在这个时代的玩家特别亲切。喜欢轻松、怀旧、带点治愈感的探索游戏，这款值得你加入愿望清单。想要一款不用联网、地图又会一直变大、主打开放世界赛车的游戏吗？那 Turbo Tornado 可能就是你的选择。你会在一个巨大地图上自由驾驶，从高速公路、狂奔到港口、机场，地图还根据玩家投票反馈不断扩展，而且不只是赛车，还能开卡车、摩托车，甚至用直升机运车等丰富的玩法。改装系统也很有创意，轮壳盖、扰流板这些零件都有动态效果，开起来真的蛮酷炫的。你可以在城市里接取任务赚钱，体验当警察追捕车手，或者潜入地下城竞速，内容非常多元。游戏也可以离线玩，适合随时拿出来跑2圈。喜欢尝鲜改装赛车的话，可以来试试。喜欢高自由度，可以同时体验经营战斗跟休闲生活的玩家，一定会对 Divide Twins 这款游戏感兴趣，因为这是款主打伴侣双角色，随时切换控制2位角色的游戏。一位在行动时，另一位会自动跟随辅助，一起在这个无缝世界中探险。游戏内容从战斗到生活都有，战斗时则可以用不同属性的武器触发元素反应，像是火加冰就会产生蒸汽伤害，玩起来很有策略性。累了的话就回家种菜、钓鱼、养宠物、赛跑甚至烹饪等休闲玩法。游戏还结合了角色养成、探索和挂机要素，对冒险和休闲玩法感兴趣的玩家应该都能在这里找到乐趣哦。想要在霓虹闪烁的夜间都市街头来一场非法飙速或闪躲警察的刺激追捕吗？ Underground Rivals 2 就是一款专为此打造的开放世界赛车游戏，最大的特色就是警察对决玩法。你不只要跟其他车手竞速，还要跟警察甚至直升机互动，上演紧张感直接拉满的高速攻防战。我们会从一个菜鸟车手开始，透过完成各种故事任务，一路成为街头传说。除了竞速，也有送货、漂移挑战等多种模式。当然，改车系统也是少不了的，可以从性能到外观全面定制你的爱车。喜欢的玩家就不妨试试看吧。这款同样充满了丧尸与变异怪物，让你在废土世界求生的 Surges。那么你要面对的不只是丧尸，还有突变体，同时也需要管理自己的饥饿、口渴，在热液循环与恶劣天气中收集资源。游戏亮点在于玩法非常全面，可以动手制作工具武器、修复装备、烹饪食物、躲避突如其来的放射性风暴。而且游戏支援线上多人模式，你可以跟朋友合作求生，或与其他玩家对抗。整个地图都是开放探索的，里面设有安全区，让你在探索之余有个能喘口气的地方。喜欢从零开始打造一切的玩家，就来这里测试你的生存极限吧。想体验其他简单爽快的游戏，那这款 Vehicle Master 就很适合。游戏中你会扮演一名特技车手，在一个开放的繁华都市中自由漫游，一边开车和战斗，执行与时间赛跑或击退坏蛋的任务。游戏核心就是驾驶与战斗，操作直觉，节奏快。你可以解锁并升级各种车辆，从跑车到卡车都能改造，让外观和性能更强，以应对不同的挑战。地图上藏有秘密宝藏，也能与有趣角色互动。另外，游戏没有太多复杂的系统，追求的就是改车打击罪恶的畅快感。如果你再找一款不用动脑，能随时拿起来玩的开放世界游戏，那这款可以考虑看看哦。
Vibe City 是一款超高自由度，可以多人线上游玩的开放世界游戏，主打你的选择真的能决定一切。也就是说，在这座城市里没有固定的主线，你可以从矿工、建筑工等基础职业踏实做起，也可以开始就加入警队或帮派。游戏强调真实经济，你的每个工作甚至交易决定都会直接影响你的财富和机会。当然，也少不了酷炫的车辆定制和街头竞速。最重要的就是你还能和朋友组队，一起买房、经营事业，共同书写故事。道路觉得这款游戏就像是一个虚拟的社交沙盒，非常适合喜欢角色扮演、自由探索、与朋友一起创造独特回忆的玩家。金属谷是一款主打机甲猎人、开放世界加 NFT 要素的 RPG。我们可以在一个叫金属谷的世界里探索，捕捉那些独特的活体机器人。游戏融合了 NFT 模式，简单说，我们完全可以当成普通游戏玩，不用搞懂加密钱包那些复杂的东西，就能完整体验捕捉、合成、制定机甲的乐趣。当然啦，如果你有兴趣，也可以选择把辛苦培养的机甲变成 NFT， 并拥有真正的数位所有权。玩法上除了冒险探索，也有战略战斗和深度制造系统，可以尝试组合出独一无二的机甲小队，算是一款可圈可点的科幻作品。如果你玩过前作《崩溃大陆》，或许可以在续作《崩溃大陆2》中体验回那种荒谬幽默的开放世界生存建造玩法。这次我们扮演快递员布鲁克斯，回到外星万诺普度假期，结果当然是又坠机，展开新的冒险。玩法依然是超自由的无背包限制、采集和深度合成，可以做出各种古怪的武器和装备，还强化了建造系统，能像拼积木一样盖出浮空基地。其中我们也会帮助外星人完成任务，学到新配方，装修你和外星室友们的温馨小窝等等，画面一样缤纷，对话一样无厘头，喜欢的玩家就来试试吧。《封魔大陆》是一款玩法很经典的动作角色扮演游戏，故事背景设定在一块怪物横行的大陆上。我们扮演的勇士目标很明确，就是踏上正途，击败怪物并封印他们的元神。这类游戏的核心乐趣通常集中在战斗、探索和角色成长上。我们可以预期在冒险过程中，透过打怪来获取更好的装备，并提升角色能力，一步步挑战更强大的怪物。主打的就是这种直接讨伐怪物的体验。如果你最近就是想找一款不用想太多，能轻松享受砍怪快感与成长成就感的 ARPG， 这款风格传统的游戏或许是个不错的选择。那么这期的影片到这里就结束了，希望大家都能找到自己喜欢的游戏。如果你喜欢大陆的影片，可以给大陆一个赞和分享，订阅大陆的频道和开启旁边小铃铛。那我们就下期再见了，祝大家游戏愉快。